7点关吗？哇，好快，好快！摄影呢？挖什么？好快，好快，好快！呀，你给挖出一个大洞。你在挖什么？快，快，快！哈哈哈！咦！他在你们家会这样挖吗？那感觉怎么热热的？有螃蟹吗？继续挖。要拍到后面去，后面会有沙喷出来。手很痒，但是后面有沙喷出来好玩。